老呀，什么都有妖，麻雀虽小五脏俱全。当当当当，哇，这是一个小灶台，然后还有这里，这是一个啥呀？哇，这也太好了吧，我们来整理一下吧，行吧。小米爸，小米爸，妈妈饿了，我要吃饭。好的，你要吃什么呀？我要吃炒西兰花，我要吃炒胡萝卜。好，把西兰花洗一洗，二下开花，你的西兰花就炒好了。哇，谢谢。再给你香蕉吃。谢谢，这个香蕉看起来就好吃呢。看，小米宝还有烤箱，还有小柜子，里面可以放东西的哟。灶台也是带音效的，水龙头可以循环出水。还可以往外面排水，这样子的厨房过家家玩具，你们喜欢吗？